棒球这项运动在我国的确不怎么火，但并不代表没有人看。其实棒球比赛也相当的刺激与激烈。今天就跟随我一起来看看棒球场上的那些名场面，有的让你意想不到，有的让你捧腹大笑不止。这位大兄弟实在是太投入比赛，一不小心就是和护栏来了一个亲密的接触。大兄弟，比赛重要，保护自己更重要。这位教练，你是不是平时对球员不太好？要不然这位球员也不会变着法子来搞你。这技术这准心好好发挥不行吗？非要我花里胡哨的。请问一下，这球到底怎么回事？有谁能告诉我他是怎么飞上看台的？Nice. 这个球是否打中不得而知，但这球好巧不巧地砸中了看台席的观众。这位观众建议比赛后可以去买个彩票，搞不好就能中大奖。看这位棒球手成功地击中了这个球，却发现自己的球棒不见了。你们知道他的球棒去哪了吗？不否认，这三位运动员都是为了接球，他们的眼中只有球。可惜的是，他们三个没有一个接到球。有这样的球迷真好，看这位球迷为了接住飞来的棒球，连自己最爱吃的薯条都丢弃了，看他笑得多灿烂。这回就更离谱，为了接球披萨也丢弃了。棒球场上有时候意外来的就是那么的突然，这位球员就非常不幸的中招了。说真的，接球手真的很有必要佩戴一套护具，不然就像这位兄弟一样疼得死去活来。兄弟，你的蛋蛋他还好吗？